Hello， 大家好，我是张石文文。那么今天呢，我带大家来到一条田基边上。虽然这条田基边呢被除得挺金光的，但是呢，我发现了上面有挺多株这个瓜子金的。瓜子金因为它的叶子长得像瓜子而得名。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这种植物吧。它的茎呢上面有很多的细小的绒毛，然后呢是这种褐色的，叶片呢是互生的，然后呢叶子的形状是卵形或者是这种软状披针形的，全叶呢全圆。它的花序呢，要么是这种种状花序长在这个位置，然后呢和这个叶子互生，要么是这种从这个叶外吧长出一根花序出来的。已经过了花期，它的花呢是这种紫色的，这个的话已经是它的种子了，里边的话是它的种子。这个呢是它的一个硕果，是我将它从这个里面给弄出来的。然后呢是黑色的，表面呢会有一些比较密皮的一些短的一些柔毛，比较细比较短，可能看不太出来。它这边的话是比较尖的。这个瓜子金呢，它味苦辛，性平，它呢是具有一个活血祛瘀、祛痰止咳，还有止痛的功效。这个瓜子金呢，它可用于各种咳嗽，比如说有痰的、无痰的，或者是这种长期的咳嗽，这个百日咳啊，包括这个百日咳。那么有痰的咳嗽呢，一般呢用它的根呢煮水喝就行了。如果是无痰的话呢，煮水喝，顺便可以放一点这个蜂蜜一起，效果呢还是可以的。这个瓜子金呢，还可用于跌打损伤、刀伤，或者是说这个疔疮痈疽，用这个瓜子金研成粉，然后呢，用黄酒送服，再另外呢用这个粉末加这个酒糟啊，就是酿完酒之后剩下的这个酒糟，然后呢和这个粉末一起敷在这个患处，效果呢还是可以的。这个瓜子金呢，它还可用于这个女性的月经不调，比如说这个月经经常会提前，或者是经常会推后，可用这个瓜子金。一般呢用个7、8颗这样子，然后呢把它打烂了，加上白糖，在这个月经的第3来完了之后的第3天，吃这个草药，它的效果呢还是可以的。这个瓜子金呢，还可用于这个脱皮赖。一般呢，用这个瓜子金和配伍我们之前所说的那个摸汗莲啊、车前草，然后呢水煎内服。外用呢，再配那个我们昨天发的那个视频，说用那个杠板龟嘛，煎水外洗。另外呢，这个瓜子金呢，它还可用于这个急性的或者是慢性的扁桃体炎，用这个瓜子金配伍我们之前所说的这个白花蛇舌草还有车前草一起煎汤服用，它的效果呢还是不错的哦。除此之外，它还可用于这个吐血啊，还有这个关节炎啊等等这些疾病，而且呢，它在现代研究中还可用于这个失眠。般呢，喝完之后呢，在半个小时内就可以入睡，而且呢，它和西药这些相比的话，它没有出现什么像西药类似的这些副作用，相对来说还是可以的。那么以上呢就是关于这个瓜子金的一些简单的介绍了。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千万不要忘了给我点赞和关注哦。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